绝对是我看过最吓人的印尼恐怖片，根据当地恐怖的民间故事改编，号称没人敢独自观看的鬼娃萨布丽娜，她终于来了。故事开始，女人安娜跟丈夫正在家中熟睡，突然她睁大眼睛猛地坐了起来，似乎在遭受着某种折磨。打开手一看，居然满是鲜血，她惊慌失措地来到厨房，想要喝水来缓解痛苦。然而下一秒，随着安娜倒在地上，她的双眼也逐渐泛白。丈夫发现后连忙找来医生查看，可奇怪的是，检查结果却显示安娜一切正常。就在他们一筹莫展时，安娜的身体开始不停抽搐，脸部也逐渐溃烂。如今的情况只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恶灵附身。无奈之下，丈夫找来了当地有名的2位驱魔师，试图驱逐邪灵，救回妻子。驱魔师进入房间后，果然发现安娜已经被恶灵附身。可就在他们准备驱魔时，安娜的丈夫担心妻子安危跑了进来，结果被恶灵控制的妻子一击毙命。尽管驱魔师倾尽全力，可还是没能保住安娜，就连恶灵也被逃了出去。年幼的女儿小美就这样成了孤儿，只能寄宿在叔叔婶婶家。值得庆幸的是，叔叔婶婶对小美还算不错。这天是小美的7岁生日，两人特地早早下班，准备了蛋糕跟生日礼物。可面对叔叔婶婶的关爱，小美却显得格外冷漠，匆匆收下平板电脑就返回了房间。对此，叔叔婶婶并没有生气，在他们看来，小美只是还无法从失去父母的悲痛中走出来。第二天上学时，小美发现同学在玩一种奇怪的游戏，询问后得知这是一种通灵仪式，只要内心足够虔诚，就能够召唤逝去亲人的灵魂进行对话。听到此处，小美心中隐隐有了想法。晚上回到家后，小美将罗盘放到床上，随后开始虔诚地发出请求。话音刚落，罗盘的指针就自己动了起来，这意味着召灵仪式正式开始。小美虽然有点害怕，可对母亲的渴望还是促使她继续进行仪式。在得知能重新见到母亲后，小美连忙拿出平板，打开了通灵仪式专用软件，随后根据能量波动走出了房间，开始四处搜寻母亲的踪迹。然而沉浸在仪式中的小美并不知道，此刻屋外早已电闪雷鸣，似乎有恐怖的东西将要出现。随着能量波动越来越强，小美来到了一间储物室，而前方果然有一道身影蹲在那里。可走近一看，却发现是自己的婶婶。交谈中，小美告诉婶婶说这个方法能让她见到去世的母亲。婶婶听后很是心疼，但她也不知道自己该如何去安慰这幼小的心灵，只好拿出工厂热卖的布娃娃萨布丽娜，希望她能抚平小美心中的创伤。对于如此精美的布娃娃，小美爱不释手，抱着她就睡了过去。然而到了半夜，那个通灵仪式的罗盘竟然自己转动起来，紧接着恐怖的一幕发生了。第二天一早，小美就抱着布娃娃站在了门口。可令叔叔婶婶感到奇怪的是，此时的小美居然满脸笑容，似乎已经从父母双亡的痛苦中走出来。很快，小美出门上学，布娃娃萨布丽娜被留在了家中。忙着工作的婶婶并不知道，危险正在一步步向她靠近。很快，她便听到一阵音乐声传来，可丈夫已经去上班，家中明明只剩她一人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疑惑的她连忙上楼查看，顺着声音来到了小美的房间，发现是音乐盒发出的声音。婶婶也没有多想，觉得是小美没有关闭开关。可就在她关门准备离开时，屋里竟然再次传来了音乐声。这一次她有点害怕了，她靠近门听了听动静后，她还是决定开门查看。然而下一秒，本该在楼下的布娃娃，此刻竟然诡异地出现在小美房间。婶婶壮着胆子走了过去，一把将布娃娃推开。然而就在她关窗户时，布娃娃竟然自己转了过来。婶婶被吓得不轻，连忙离开了小美房间。晚上小美放学回家，不甘心的她再次进行了通灵仪式。随着能量波动越来越强，小美似乎真的看到了什么东西，结果是一个人体模型。然而就在她准备回屋睡觉时，背后的衣橱突然打开，两只黑手一把将小美抓了进去。叔叔听到动静连忙赶了过来。Kamu ngapain di sini sayang? Tadi nenek aku on. 面对小美的解释，叔叔只觉得是在胡言乱语，于是没收了她的平板电脑。然而到了凌晨3点，小美居然偷偷溜进叔叔的房间，拿回了那台能进行通灵仪式的电脑，紧接着再次开启了通灵仪式。而这一次，她居然真的看到了一个白色人影。小美壮着胆子上前查看，果然就是她早已去世的母亲。在短暂的诉说思念后，他们一起回到了小美的房间，而那道身影就像呵护女儿一样，哄着小美入睡。第二天一早，婶婶上楼叫小美吃饭，发现小美竟然在给布娃娃梳头。见怪不怪的她没有多想，然而就在关门准备离开时，却听到小美正在跟别人讲话。再次打开门，却什么也没有发现，她还以为是自己听错了，于是便关门离开。
十几分钟过去，两人依旧不见小美下来吃饭。心神不宁的婶婶准备上楼查看，却不想半路被布娃娃堵住了去路。来到小美房间后，发现小美不见了踪影，而一旁的帆布下似乎有什么可怕的东西。Kamu tuh ngagetin aja。可小美却表示自己是在跟母亲玩捉迷藏，婶婶心里十分难受，以为小美还是无法忘却痛苦，于是两人带着小美到海边旅游散心。可一抬头，却发现小美在对着空气说话。婶婶准备上前询问，然而就在这时，一双鬼手从地底伸了出来。等到丈夫赶来，女人只剩下一只手露在外面，好不容易将女人救出，却发现一个小女孩正死死地盯着他们，而这个女孩正是侄女小美。回到酒店后的婶婶心神不宁，似乎有个声音一直在呼唤着她，于是壮着胆子走了出去。在院子里果然发现一个白衣女人，而这个女人正是小美死去多年的母亲。就在她被吓得魂不守舍时，更加恐怖的事情发生了。婶婶被吓得连忙躲进仓库，可就在她点燃蜡烛开灯的瞬间，听到动静的丈夫连忙赶了过来，在得知情况后，他们返回了院子，却没有看到那个白衣女鬼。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此时那个女鬼就在他们身后。好不容易逃脱后，他们找来了当年的2位驱魔师。驱魔师让小美通灵，打算亲自与小美母亲的鬼魂进行对话，这样才能将其送回地府。然而下一秒，恐怖的事情发生了，小美召唤出来的并不是她的母亲，而是当年害死母亲的恶灵。如今恶灵附身小美，一剪刀刺向了婶婶。见情况不对，众人合力按住了小美。2位驱魔师连忙念诵咒语，伴随着小美剧烈的挣扎，恶灵暂时被赶了出去。可众人都知道，当恶灵下一次到来时，将会是生死决战。为了大家能够活下去，驱魔师取出了祖上传下的法器，只有他才能彻底消灭恶灵。可就在驱魔师准备好一切，来到恶灵隐藏的大楼时，却发现恶灵早已离开，而小美一家并不知道，此时的恶灵就藏在布娃娃萨布丽娜的体内。他跟着3人来到了布娃娃工厂，在婶婶惊恐的眼神中，那道恐怖的身影再次出现。没一会儿，婶婶就被恶灵附身，身体不停扭曲。等到驱魔师闻讯赶来时，早已为时已晚。婶婶彻底被恶灵控制。一番惨烈的战斗过后，女驱魔师身受重伤，无奈之下拿出了那柄祖传的法器，瞬间将恶灵镇压。恶灵似乎十分惧怕，他说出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真相：原来多年前，恶灵之所以会杀害小美的父母，是因为跟人达成了交易，而这个人正是小美的叔叔，也就是小美父亲的亲弟弟。早年因为整日游手好闲，身价100亿的老爷子总是不给他好脸色。可一场意外，2人的父母不幸去世，偌大的家产就成了无主之物。小美的叔叔看到了希望，然而在老爷子的遗嘱中，却将所有的财产都留给小美父亲。气不过的他埋下了仇恨的种子，通过见不得人的渠道，他找到一个邪恶巫师，希望能够帮助自己夺得家产。不曾想恶灵的条件居然是抢占哥哥的身体活在人间。虽然于心不忍，可在利益的驱使下，他还是跟恶灵签订了契约，害死了小美父母。但恶灵并没有成功活在人间，于是主动伪装母亲被小美召唤出来。趁着众人愣神的瞬间，恶灵冲进了叔叔的身体，想要趁机逃离此地。可在祖传法器的加持下，恶灵根本不是对手，被打得灰飞烟灭。最终小美的叔叔被捕入狱，迎接他的将会是正义的制裁。咱们下期见。